我剪的太快。你俩今天穿的是亲子装吗？嗯。全是红格子衬衫。他让我给他买黄金去。买啥？我说我想溜达溜达，不知道给他买啥，他说买黄金。啊，这么点坏，你妈要黄金。小区号，肩章炎，颈椎病，类风湿，关节炎。还你妈要鸽子蛋。行，你听他说啥？说啥？咋能买呢？我妈蹭矿啊，给我买。大家好，我是小新。今天店里边快递来收货收的早，所以我们又有时间出来逛街来了。好久没领他出来放风了，领他出来溜达溜达。咋他觉得呀？放风？老开心了，你看他。去吧。店在店里卖不动了，店的进去看看啊。咋的？买学习用品呢？这挺好。买橡皮。他说：“妈妈，你给我买个笔呗。”文箱咱们有吗？有。还有啥呀？本子缺不缺？姑娘。你还帮我拿去，我看一下。哎，今天咱们都撞衫了，全穿格子。别拍我！那我来干啥？上班。上班了，我没寻思出来，然后就到这出。你就全是格子的。买了个笔袋，买了一盒橡皮，买了一个涂改液，然后给我介绍一下这肖战，就是要买肖战，买迪丽热巴，买易烊千玺，你买到迪丽热巴，买了小卡片，追星的这么点孩子，你都别比了，尊弟一顿早，是迪丽热巴呢。现在演啥的呀？你知道这明星他演啥吗？他长得帅吗？王，走吧。现在就开始追星了，就是迪丽热巴那迪丽都不行了。我们这块的天气哈，白天特别热，一到下午了，太阳一落山就开始特别凉。本来进了一圈儿，我们想买我们穿的，最后改成男装，因为男装太便宜了。因为咱们穿了不合适，因为我们穿了觉得效果不是很好。我们打算先去百货大楼里吃点饭，吃完之后我们再上西厂逛逛。哎呀，烫啊！啊，你拿着啊！你要吃啥呀？吃什么？吃馄饨。点完了呢。我想吃馄饨。我点了一个鸭杂米粉儿。米粉。找个地儿坐呗，先找个地儿坐呗。一碗冷面，一碗鸭杂米粉儿，一碗温面，一碗馄饨。饭解决完毕，走吧，下一站。走。陪我闺蜜再过来看看鞋。这个怎么样？增高吗？增一丢丢。哎，可得劲儿了吗？对，旅游鞋就是得劲儿。挺得劲儿的，还有一个。啥呀？不好看。这能是吗？这个我刚才看这个好看。我刚才看这个只有三五的，我穿不了。哎，我给你介绍一个鞋，这个。哎呀，哎，这个得老舒服了。哎，这个适合你脚，前面宽。我脚趾头不适合露外，哪能穿短的？看半天还挺新衣裳。不行，没有钱了，今天带的钱消费一趟。走吧。